市长林世贤2届任期即将届满，原本积极争取彰化县长提名，但在失利之后，迅速调整战线，开启新一轮挑战，更能够深入地方建设需求在哪里，更能够准确到位。转战议员选举，这还只是彰化政坛大风吹的一小部分。彰化这次高达8位乡镇市长，2任届满集体转换跑道。彰化市的林世贤、立委林淑芬的弟弟林世明争抢彰化第1选区议员，福兴乡长、鹿港镇长、秀水乡长则角逐第2选区，埔盐乡皮头乡长也准备好抢攻议员席次。另外还有现任议员转个身换跑道参选乡镇市长。OK， 那我们这样子弄好了吗？2022年首度代表绿营参政，就选上彰化县议员。接下来并非寻求连任，而是瞄准彰化市长宝座。过去在地方政治参与者当中是比较少有遇到学历比较特殊的这样子的一个参选人。那我希望能够透过这个亮点呢，能够激起民众对于这次地方选举的这个热忱。另外，过去曾以美女里长打响名号，一转换跑道就狂吸16000多票，拿下全县最高票的5党籍议员施佩瑜加入鹿港镇长战局。因为我从3届里长到现在1届议员，发现我们很多时候都只有借议权。所以这一届才想要来转换跑道。无论是地方深耕许久的政治人物，或年轻世代积极挑战，如此大风吹的选举氛围，一如战国状态，不难想象彰化地方选战的激烈程度。3立新闻许书伟彰化报道。